嗨，我是可恩。刚刚华为在曼谷发布了一系列的 Smart Office 新品。那 Smart Office 的华语叫什么？就是智慧办公室。也就是说，这次发布的东西全部都是办公室会用到的。其中最多人期待的就是华为 Laptop MateBook Family。嘿，我已经抢先拿到了两台新的 Laptop， 就是 MateBook D16 跟 MateBook 16S。光伏面具来源实锤。我手拿错了，现在快速给大家看这两台电脑到底有什么厉害的地方。第一，这是的重头戏 MateBook D16 D 系列，懂得都懂哦，它就是价钱比较便宜，适合学生或者是刚刚出社会不想买太贵 laptop 的社会新鲜人。大屏幕16寸 100% sRGB 广色域， 1.7kg 重量， 18.4mm 厚度，就是更加适合带出带进，方便的嘛。接口六个，所以是左边两个 USB-C， 一个 HDMI， 一个耳机孔；右边两个 USB-A， 一个是比较快的 3.2， 一个是比较慢的 2.0。那性能方面，它的处理器是跟另外一台等下我要讲的 MateBook 16S 是用同款处理器，这个处理器是有一点厉害的，但是等下我要留着 16S 的时候再一次过讲给你们听。那它是有两个版本跟两个价钱的，一个是 i7-12700H， 另外一个就是 i5-12450H。OK， 这边要跟你们讲一下我的新发现，我找到了它的隐藏技能。按一下 FN 加 P 是可以换去热藏模式或者是 Turbo 模式。热藏模式呢就是平时办公用的，这样 Turbo 模式呢就是拿来做更 heavy 的东西咯，彻底释放那个 laptop 的性能。而且有一点要讲的就是 MateBook D16 它这次增加了一个叫做华为 MetaLine 天线技术，它会利用 Meta 科技超材料理念引入了左手的工作模式，拓展了天线的设计思路，在不改变天线频率的情况下提高天线的集成度效率，网络覆盖，简单来讲就是强劲更好，网线更好。你早点讲不是好了？哎呀，哎，键盘这边看到吗？独立的数字键盘。没有记错的话，这个是华为第一款拥有独立数字键盘的 laptop， 算是 D16 一个比较特别的一个功能。如果你是 accountant 的话，自己常常需要用到数字的话，这个功能其实很香一下的。然后看到这几个吗 ？AI search。Calculator 那一排全部都是 shortcut 键，一个 button 就直接可以按去 calculator 算东西， AI search 开关 webcam 回去 home 页面等等，全部都是对于上班是很实用的这东西来的。因为现在的 laptop 他们要做到又轻又小哦，通常会砍掉很多东西，其实这也很鬼少用，他们不懂。Webcam 在上面 1080p 支持 follow cam 功能，而且还有 personal voice enhancement， 所以 voice call 用电脑也不怕走位声音太吵了。华为的独家功能 Multi-Screen Collaboration， 就是说 MacBook 可以跟 MacPad 无缝连接，也可以跟手机，比如说我的 P50 Pro 连接。OK， D16 大概讲完了，现在我们就进入我们的第二重头戏。MacBook 16S 这一台非常适合 content creator、YouTuber、设计师、剪接师、office use 的人。它最吸引我就是两个点：一、屏幕。如果你是追求画质 screen 细腻度的话 ，MacBook 16S 就中了。它是一个长边做到 2.5K 16寸32比例的屏幕， 100% sRGB， delta 值少过一，这样少过一什么意思？就是说它是一个专业 level 的 screen 来的。它是大 screen 的啊，大 screen the best。这边分享一个题外话，因为我妈咪是不会用滑鼠的，那天哦，她就成功透过 touch screen 点点点点的方式把 file send 到给我了。吸引我的第二个点就是性能，看到这个 logo 吗？ Intel Evo 很重要。以后哦，你们要是买电脑，你们无论去到老爷还是哪里都好，只要你们看到电脑上面有 Intel Evo 这个 sticker， 代表它是一个性能满满的东西，直接不用想了。买吧，盲买都 OK， 因为我要拿到这个 Intel Evo 认证是很难一下的，它是要达到 Intel 的标准，包括说参数啊、性能啊、续航啊等等都要 hit 到一定的 level。比如说基础频率要达到 3.0GHz 到 4.8GHz， 或者是用 Thunderbolt 4等等这样子啦。而这一台 MacBook 16S 它就是拿到 Intel Evo 认证的，它用的就是最新12代 Intel Core i7-12700H 处理器，全马来西亚就只有一个版本，就是 i7 版本，所以你们不用纠结。其他的一些配置就是 16GB DDR5 内存，最高 8TB SSD， 84瓦时电池，配135瓦的快充，半小时可以 charge 50% 左右的电。Webcam 它现在是一个 1080p 的镜头，然后在上面了，已经不在下面了，没有上下巴了。Video Meeting 的手一样可以做到 Follow Cam， 下面两排这边强迫症看了，我跟你讲，很喜欢 Symmetry 的双排喇叭，低音效果不错。下我们来听一下 Bass 比较重的歌吧。
次的键盘我感觉也是有升级啊，就是手感会比较好，然后 touchpad 的位置好像也是比较大，有没有？刚才讲到处理器是很厉害的嘛，那一个处理器厉害的轻薄型 laptop， 它在运作的时候其实发热是会很严重一下的，所以我发现华为了 set 到这个问题哦，它就在后面这边做了一整排的进风口。正常来讲，一个轻薄本哦，比如说我的 MacBook X Pro 啦，它后面是完全没有进风口的，它这边就做了一排，然后它的散热位置就在转轴这一边。接口方面也是够力齐全了，左边四个，一个 USB-C， 一个闪电 logo 的 Thunderbolt 4， 一个 HDMI， 一个耳机孔，右边就两个 USB-C 3.2 接口。哎，现在近距离给你们看看 MacBook 16S 的颜值。正面背面都用了高强度的铝合金，手感摸上去是很好的。 17.8mm 厚度， 1.99kg 重量，可以单手打开再熬到150度都 OK， 这点其实我很喜欢，很稳定。总结来讲，这两台电脑都有适合他们的人群。你看啊，比如说这个 MacBook D16， 它是一个适合要 Peng Lang Zang 的人，因为它是属于一个比较全能的 laptop， 上课上网都没有问题，哈基30岁小朋友拿来看戏，摄影机60岁 Andy Uncle 拿来刷 Facebook 都没有问题。而 MacBook 16S 无论它是颜值还是在性能上面，它都是属于比较高一点的 level， 所以它价钱也会比较高，它是适合那种会 heavy use 电脑的人，比如说 editing 啊、设计啊、 content creator 等等。最后除了发布了这两台 laptop 之外，其实还有 MacBook X Pro， 还有一个平板，还有一个耳机，接下来就留守我其他的上手视频吧，我们下次再见，拜拜。